另外一个财经焦点，我们来看到今天中共官方率领了70多位中国代表，与台湾多家 LED 产业上下游代表签署合作意向书。业者坦言，台湾 LED 产业在世界上具有优势，但是因为中共官方对于中国 LED 业者的不当补助，已经对台湾造成了巨大威胁。2、3，彰化智慧照明试点正式启动。中国 LED 来势汹汹，中共发改委副主任胡祖才带中国70多位代表，与台湾晶圆光电、台达电子、亿光电子等多家 LED 上下游产业代表签署合作意向书。LED 刚开始出现的时候，台湾就很积极进入 LED 这个产业。那再加上现在的上游的制造能力呢，比如说像晶电这种规模呢，是世界级的规模。台湾 LED 产业起步早，上下游都具有强竞争力。然而，中国 LED 厂商在官方大规模补助下，2010年快速崛起，使得当时在全球拥有最大量产实力的台湾 LED 厂，人才、技术几乎两失。我还是持着正面的看法，还是比较好，只是说，有点过度竞争是这样。协会保守仍寄予希望，但有业者直言，中国地方政府对 LED 厂不当补助，造成 LED 价格大幅下跌，这种行为仍持续出现，若不遏制，对台厂是很大威胁。自两岸 ECFA 签署以来，过去3年不但经济效益未如预期，反而中方借此取得台湾产业技术、人才与管理经验。今年6月，巴克莱银行董事总经理杨应超更以“中国你好，台湾再见”为标，发表产业趋势报告，点出台湾科技产业即将被中国取代的危机。新唐人电视整理报道。